全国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财经堡垒》。那么新春开红盘，不只是开红盘，而且是跳空大涨特涨。各位看看，今天台北股市啊，开盘直接越过16000，来到16191，跳空开高395点，然后呢，续创历史新高，来到16406点。各位，大涨604点。而最终收盘是大涨559点，我相信所有的观众朋友一定会很后悔。后悔什么？老师啊，2月1号，台北股市杀到15089，当时吓都吓死人了，对不对？每个人都吓死了。然后呢，紧接着2月份就5个交易日要封关，然后11天。封关期间有11天，到2月17号今天开红盘，我相信10个有9个做梦都想不到今天会直接越过16000来开盘。那各位去想，2月1号的时候你在干嘛？为什么上回说啊？来来来，上回有资格告诉你啊，而且上回呢要成立一个金牛攻击班，短线帮你拼价差，波段呢就是要干嘛？去抢那个什么？1倍2倍的啊、哦，开始哦，热情邀约。好，我为什么有资格告诉各位呢？请你来回顾这一天，2月1号，大盘杀到15089，我说跌够了，已经跌了1149点，我还算给你看。然后呢，我还用台积电算给你看。结果各位你注意看哦，2月1号这一天，然后到2月4号，我还告诉你赶快买啦。不要管封关了、啊，年前快布局啊，年后会大丰收啊。结果你看哦，2月1号的15089，到今天你看到一个答案，会吓死你。你知道涨多少吗？各位，你想都想不到吧？如果时光可以倒流到2月1号，你一定会听上我的话，你也不会去管封不封关，买就对了。2月1号到今天涨了1317点，什么意思？2月1号来到15089，到今天创历史新高，短短6个交易日而已，短短6个交易日又涨了1317点，放空了断2次头，对不对？啊，做多的嘞赚1300点，这样不是很好吗？各位，可是关键点是谁告诉你？没有啊，你知道2月1号跌到15089的时候，多少人告诉你保守观望放空，对不对？只有稍微告诉你什么，来，你注意看，只有我告诉你什么，跌够了，我还用台积电算给你看，台积电跌到587，2月1号，我说来算一下，算一下，这一段从428涨到679，涨了251块，这一段急跌好漂亮啊，跌了92块，已经跌了36.65%，我说跌够了，跌够了，如果你看上回节目，听上回的话。跌到587，你敢去买台积电的？恭喜你，各位！经过6个交易日，你看到今天的台积电，你会很高兴的。为什么？虽然台积电还没有过679，可是各位，短短6天，台积电涨了81块，涨了81块啊！好，现在问题就来了，老师，大盘在2月1号，你说转折向上，跌够了，准。大盘涨了1317点，台积电涨了81块，那是不是每一档股票都可以买？不见得哦。为什么？上回告诉你，选股摆第一，很多股票已经涨完了，不是因为大盘还会再涨，你的股票就一定会涨哎。可是有的股票拉回来，你要赶快买啊，这就是选股摆第一的道理啊。大盘会不会涨？会。2月1号来到15089，都告诉你会涨。你说老师啊，大盘再创历史新高，什么股票都涨啊？谁说的？来来来来，各位看一下这一档，这一档文茂，1月14号，上回卖掉，马上跟你分享，马上跟你分享。老师真的吗？有证据吗？来，请看 VCR， 你自己看，元月8号买完，月线349，一定买得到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刚才看到 VCR， 就是元月11号攻到涨停板。我马上公布答案，啊，收盘并没有涨停板，那隔天呢？自己看，隔天是在这里开低让你买，隔天还有360，
问题是你敢不敢买？你不见得敢买啊，你没有专人清代，你不见得敢买啊，你只是在验证啊，有验证上回讲的这些股票拉回要买，你敢吗？你不见得敢啊。那我告诉你，我去做短线的，这笔单就是做短线的，所以你注意看，注意看，昨天蹦又涨停啊，如果你昨天有买，恭喜你啊。啊，今天呢，注意看，来3105稳卖短多单，3105稳茂短多单以大赚100块价差，450块以上全部给我站在卖方，落袋为安。很多人说，老师，为什么这档股票你就不做波段？我已经跟你讲过，它跟台积电一样，基期是相对高的，所以我只做短，但是我不是做当冲。那这个短，请问各位可以吗？你自己看来，元月8号在这里，元月8号买完，隔天我公开，然后再来拉回给你买。昨天工厂零，今天冲到哪里？请问冲到哪里？今天冲到哪里？459。你买349的到459，110块、啊。我还设定只要赚100块就好，上面的给你赚，好不好？我不要，我不要。所以你看，450以上就是卖，而且冲到459啊。我买349，是不是有110块？但是我只要100块，你就可以落袋为安。投资朋友，当你看完这段 VCR， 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接下来的文茂怎么走。各位，冲到467，结果棒棒棒。那我请问各位，459告诉你赶快站在卖方，涨了110块。我说啊，100块随便都赚到手了，够了。459，结果呢，隔个两三天来到467.5，又如何？你看今天杀到了375。你自己看差多少，你看这里更清楚。哇，老师真的呢？啊，大盘呢再创历史新高啊，大盘是不是再创历史新高？文茂呢，文茂呢跌了90几块，快100块，这是不是选股摆第一？你大盘放一边，大盘会涨，我早就告诉你了。2月1号15089，2月1号台积电587，这两个点的转折，大盘转折，台积电转折，各位，全市场谁告诉你？只有上回告诉你啊。然后文茂涨不动了，我也告诉你啊。结果你发觉到一件事情啊，大盘啊，从15089涨了1317点，文茂跌了快100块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什么股票在涨？那为什么上回要成立金牛攻击班？一样的道理啊。来来来来。你要去买什么股票？买正在攻击的股票啊，比如说各位散热群组的3483的励志，你们发觉到老师这种股票涨最快123，短短三天都有20%，那你买在这里是不是三线纠结处也是一样？有没有？更可爱的是这一档，我一直告诉你的快充三雄里面的天域，你刚才看上 VCR 也看到了，有没有？天域这一段一下子一个月就涨2.7倍，整理过后你看看三线纠结再往上连续啪啪啪，各位，这个就是快速在赚钱了。那快充三雄有哪些？你说老师啊，天域已经涨到你根本不敢碰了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从30几块飙到今天已经189.5了，所以你要去买什么股票？正在那个攻击点的位置上。我说快充三雄，天域、通家、伟全电，是吧？那你不可能三档都买啊。有天域的，我说过你就沿着5日线设停利点就好了。那没有点到停利点就续报，你不要预设它飙2倍、3倍、4倍。可是如果空手的，我当然不建议你去追它啊。所以各位你看哦，当你错过了天域，2月1号，也就是大盘15089这一天，2月1号，就是这一天，15089这一天，转折点这一天，我说你不敢追天域的人，来买通家，因为他回撤季线让你买。上回有没有公开跟你分享？来，请看 VCR， 3588的通家回撤季线好买点。请把握市价买进，建立基本多单啊！季线在哪里？来来，季线在哪里？季线在这里啊，55.62啊！啊，如果你看不懂，看这里，来看这里，来，
季线，是不是在 55.6 这里？可不可以买得到？当然可以买得到啊，55.4哎，季线是556啊，所以你一定买得到啊。买到之后会不会有赚？有钱赚。你是说老师啊，他又没有涨停，对，没有啊，今天才布局哎，收571，今天收571，啊，为什么上我就告诉你，无所谓啦，我告诉各位，现在敢买股票的人少之又少，你被吓，上个礼拜吓坏了。可是现在最重要的是什么？你手上股票，请你分清楚。如果是高基期的股票，利用封关前有任何的反弹先卖；如果是低基期的股票，利用封关前赶快买，任何拉回赶快买。就像这样，他回来季线就闭着眼睛买。你买股票不是要做当冲的啊，这过完年后你会大赚了、啊。为什么？来，同样的看基期怎么看？这样看，看懂了吧？请问这基期高还低？啊，这个基期高还低？高嘛？啊，这个基期高还低？高嘛？这就是为什么你会发觉到，对老师你说稳茂加登，你赚100块，达正就放口袋，再上去就给你赚，因为基期高的股票你不能贪心，你要会买会卖可以累积价差。可是基期低的股票呢？你要买起来爆股过年，尤其趁封关以前赶快买，年前布局，年后收割啊！投资朋友，我想这一段 VC 啊，更清楚的告诉你，高基期的股票为什么要提示你要避开封关前赶快卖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基期低的回撤季线要赶快买。所以你刚才看到什么？2月1号大盘杀到15089，为什么上回马上买马上公开？我说过了，你们大家怕都怕死了。2月1号杀到15089啊，他回到季线了，来到554啊，有没有？当天收571啊，老师对啊，你怎么现买现公开？我说啊，因为啊敢买的没几个。各位去回想2月1号你在干嘛？哇，看到大盘杀到15089，全市场就只有上回告诉你，大盘跌够了，因为台积电跌了36.65%，跌够了，赶快买，大盘会涨。欸、不是等到今天大盘创历史新高我才告诉你啊，是2月1号最关键的日子，台积电最关键的转折点587，大盘15089，通家来碰季线，结果呢？各位，是不是年前布局，年后开始收割了？有没有？慢慢涨，今天来到609了。那请问各位，这样是不是有钱赚？还有呢？还有啊，还有啊，亚光。当你错过通家，我又告诉你，光达元件3019的亚光，上回怎么跟你分享的？来，请看 VCR， 光达元件，这是不是上回每天给你揪？哎，是不是？刚张哥给你揪来，我直接给你看了、啊。亚光，我说啊，光达元件未来10年成长19.6倍，低基期中价。你看上回是不是这样告诉你？是不是？有没有一模一样？你不相信自己上去是不是看昨天节目？啊，你看今天2月1号你可以买719啊，今天高点来到多少？794了。今天高点794，啊，你看没钱赚，啊，你看没钱赚。所以上回提早公开无所谓。投资者，当你看完这段 VCR， 你有没有发觉到老师又是2月1号？2月1号什么日子？太棒的日子！2月1号，2月1号它还跌破季线。这一天，2月1号，这一条叫季线。2月1号，通家碰季线，看到没？亚光还刻意跌破季线，可是季线就是上扬，所以我说你好漂亮，你要感谢重挫，赶快大捡便宜货，有没有？这些好股票，因为它长线基期低，所以你利用它急杀回撤季线，赶快买。年前赶快布局，年后大丰收，没错吧？因为我知道很多人说，老师啊，这种股票啊，你现在只能看也不能买了啦。各位，像这个你刚才看到的这个你没有买，现在你还敢买吗？嚯，老师棒棒棒棒棒，你看对不对？你还敢买吗？啊，像这个2月1号你没买，你还敢买吗？从120飙到今天189.5啊。所以有的股票是怎样？不会等你的，
一下子就飙上去了。可是最重要是什么？二月一号大盘15089，台积电587，各位这两个转折你看懂了吗？哎，全市场找不到第二个人这样敢告诉你。大家是看涨说涨，看跌说跌啊！那一天大家都在吓你啊，说完蛋了，这个盘跌破了，跌回到15089了，对不对？一下子跌了1000多点，大家都吓坏了。我说好棒啊，结果今天创历史新高了。所以你看到什么答案？二月一号719，你看到了，慢慢涨。今天到多少？778了。收在77.8块了，所以你看到什么答案呢？做股票不难啊，难在选股啊，难在你看得懂转折点嘛。所以每一次急杀的时候，上回都告诉你不用怕。如果空头会来临，我也会告诉你。可是现在不是空头啊，所以我一直告诉各位，这个大盘什么16238绝对不是新高嘛，是不是？你都不相信呢？你都不相信啊，所以你看到大盘跌到这个地方15089，我怎么讲，对不对？台积电跌到587，我怎么讲？不是今天涨上才告诉你，是在这一天告诉你，哎，对不对？你买台积电也大赚，大盘做多你也大赚，你买通家也赚，你买亚光也赚，对不对？然后卖文茂，告诉你，你有听话，你卖掉文茂你也赚，为什么？你避开它下杀90几块啊。快要100块耶，那大盘呢？转折也完全命中啊！所以上回说啊，现在啊，我找到的这两档股票，我都要把它归列在金牛攻击班里面。为什么？金牛年的开红盘，今天啊好兆头啊，牛气冲天啊，今天一口气就涨了500多点了。可是明天呢？明天不可能再涨500多点啊。所以关键在这里啊，你要选什么股票？短线你可以抢到价差，波段你可以拼倍数，对不对？像天域，哇，怎么拼的？你自己看，老师，天域12月份的时候在哪里？11月份才34.35啊，你看涨了2.7倍，整理过后再涨啊，谁在这里让你买？励志，这里一次。这里一次，你要抓的是谁在这里？谁在这里？这才是重点啊！而且是基期很重要，各位。如果基期已经很高的，你怎么可能还有赚好几倍呢？所以为什么上回成立了金牛空击班？各位，封关前给你招的，我说你错过亚光，我还有亚光第二，低基期产业大爆发，这是不是低基期？好，那么通家我也送给你了，所以呢？我再找一档通家第二，对不对？低基期还低股价净值比，请问各位，这种股票除了短线你要去抢价差20%、30%很好抢，重点在波段，你要去拼倍数，1倍、2倍、3倍啊！今天是金牛年的开春的第一天啊，所以上回说啊，在过年期间你有打电话进来的。我已经事先预告了，开红盘这一天我就会结案。那今天就是2月17号，全面50%，额外再加赠2个月，就是今天结案。所以如果你还没有把握住的，请你务必赶快把握。今天正式结案，中场休息时间你好好把握。我们进一段广告，休息片刻，马上回来。亚洲投顾，民国76年成立，市场唯一的老字号，人才多，专业多，经验多，三多营造获利，三多创造财富，股票期货的专家，多空操作的赢家，亚洲投顾就是你家，有家的温暖。0800-370-888，0800-370-888，亚洲投顾真心照顾。亚洲投顾，民国76年成立，市场唯一的老字号，人才多，专业多，经验多，三多营造获利，三多创造财富，股票期货的专家，多空操作的赢家，亚洲投顾就是你家，
有家的温暖。0800-370-888，0800-370-888，亚洲投顾真心照顾。欢迎再度回到现场，当然时间也不多了，我相信所有的观众朋友你有目共睹，封关前大家害怕什么？老师啊，害怕封关期间有11天不知道国际股市如何，对不对？2月1号大家害怕什么？老师，2月1号大盘在这里15089，你们怕它会跌到季线，你们怕它会往下跌，因为从16238跌到15089，跌掉了1149点，害怕，所以你看不清楚方向。而上回一直提醒你，什么股票该买，什么股票该卖，你要在年前去做好动作，年前布局，年后大丰收，完全验证。所以你看到什么答案？15089，你最害怕的时候，我们拼命买股票，大盘一下子6天涨了1300多点，就连台积电，我还直接公开预告587，啪，跌够了。你看看今天冲到多少了？668，你自己看差多少。但是不能碰的股票呢？你自己看，各位，不能碰的股票你自己看。文茂在这里卖掉，为什么要提早告诉你？你可以卖比我好，我都恭喜你。你如果不卖，跌下来快100块，会吓死你啊！那为什么上回啊要成立金牛攻击班？各位，金牛年的第一天，我来开这个金牛攻击班的目的在什么？就是在短线上，各位，你一定啊很怕。可是呢，短线上强势股就是要抢价差。比如说，买在这个攻击点，1、2、3天，20%达阵，你就卖。那你买在这里的，你就可以报波段，对不对？这个地方你就可以报波段。一样的，各位，你再看，天域也是啊。买在这里的，你先赚它2.7倍，卖一趟，打下来，等它整理过后，三线又纠结，攻击点出现，你再买，你又可以短短的3天又是20%，4天又是30%，这是短线要拼的价差。可是如果波段的股票呢，你在这个地方，你要拼的是什么？1倍、2倍、3倍啊！各位，你从这个地方报到这个地方，这个波段股是5、6倍啊！30几变189.5啊，今天还涨停板关门啊。可是如果你现在是空手的呢，当然不会叫你再去追励志，也不会再叫你去追天域啊。包括我已经公开分享送给你的通家亚光，你都不用帮我抬轿，因为你抬不了轿。你现在要买的是这个正准备要攻击的亚光第二，正准备要攻击的通家第二。都有个特色，什么特色？基期低，产业大爆发，低股价净值比，你才能够买的安心，抱的开心啊！啊，卖的时候呢，笑嘻嘻，因为你短线可以啊抢到了价差，不管是20%、30%都好。但是波段呢，拼的是1倍、2倍、3倍，唯有这种低基期的股票、产业大爆发的股票、低股价净值比的股票，才有机会。而更重要是今天是全面50%额外加赠2个月的最后一天。上回是说到做到的，在封关前的这11天啊，我就跟你预告开红盘的第一天，这个最大最大的优惠我要把它结案掉。那今天就是2月17号了，今天就是结案，所以你要好好把握结案的最后一天，加入我们的金牛攻击班，短线抢了价差，波段我们来拼1倍、2倍、3倍，好好把握，全面50%，再加2个月，今天正式结案，也祝所有的操盘啊，所有的投资朋友操盘顺利，明天同一时间再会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